各位跑车的大哥啊，今天这条视频是给你们救命的，千万不要拿私家车再拿来跑网约车了。可能你们不知道啊，但是私家车跑网约车这3个坑可以让你血本无归。听完了赶紧转发给身边的兄弟们，就所有拿私家车来跑网约车的，一定要让他看这条视频。首先第一个坑也是最狠的，就是如果出了事故，保险公司会拒赔。很多大哥说我的车子已经买了全险了，那保险公司应该给我兜底。你大错特错了，你知道吗？中华人民共和国保险法第52条明明白白白纸黑字写着，你私家车是按非营运来投保的，一旦拿来跑网约车，就属于危险程度显著增加。那你作为一个被保险人，你是有义务来告知你的保险公司，如果说你来从事营运，你的事故程度、危险程度会变高的，你没有告诉他，那么如果一旦出了事故不论你撞了别人，还是别人撞了你，还是修车看病的全部得自己掏钱。法院判决一般是保险公司赢的，你可以参照一下。有个法院判决的，一个大哥从1月份到10月份跑了1000单而已，最后面出了事故需要赔5万多块钱，但是保险公司通过法院的判决是可以1分钱不赔的，所以这种情况出了事故你根本担不起。第二个大坑是什么呢？你也知道没有双证，运管会直接抓，对不对？我们都是抱有侥幸的心理，那有些时候确实运管抓了，抓完了之后，很多大哥还以为像以前一样很多平台是可以给你兜底的，抓完之后给你报销，是吗？但你这么想你就大错特错了。现在你可以看一下抓到就是3000起步，1万以下。正常如果你车证人证都没有，人家最高可以罚3万了。我后台你们可以看到很多跑滴滴的、跑曹操的、跑什么什么平台的被抓了，车被扣了，然后呢平台不理，到时候你不要搞得车被运管扣下来了，自己又去交罚款去拿车。第3个问题也是最容易被忽视的问题，很多大哥说我以前跑过网约车，那我知道了，现在你水哥说了这个问题了，那我不跑了，我不干了，行吗？不好意思，不行，因为你原来开过网约车，哪怕你现在变成了私家车，出了事故，保险公司照样可以拒赔。很多大哥说我跑了一阵子就不跑了，我觉得把平台注销了就完事了。错，保险公司后台能够查到你车辆的营运记录，这个很可怕。很多大哥在跟保险公司打官司的时候，会发现保险公司竟然可以调到你原来什么时候开始注册的网约车平台，然后中间过程跑的是多少单，然后上一次跑单是什么时候，是不是很可怕？反正你一定要记住只要你在当前合同的生效期限内跑过网约车，哪怕后来你停跑了，你不跑了，期间内出的事故，保险公司照样可以按照危险程度增加，你不告知他拒赔。你还不信是吗？你可以看一下刚才我说的那个案例，你看一下出事故的时候，这个大哥是没有用于营运的，保险公司一样拒赔，而且法院判决支持了。你觉得这个事情冤不冤？就原来跑过一些网约车，哪怕你兼职的，1年时间跑了1000单，然后呢现在出了事故了，你现在正在私家用的过程当中出了事故，保险公司说你是没有把风险告知我，然后一样拒赔，而且法院还支持险。最后我想就这个事情给大家一些解决方案。就如果你是私家车，那么你跑过网约车，而且在你上一份合同生效的期限内你跑过了，而且也没跟保险公司说，听水哥一句劝，把原来的商业险给退掉吧。退掉完了之后，立即重新买一份商业险。这里就画一个重点保险法包括保险公司指认的一个点是，保险同一个合同期限内，只要有营运记录的就有风险了。退了重新买，新的合同可以按照私家车正常的投保。后续如果再出现事故，那么保险公司就没有理由给你拒赔了。
希望这条视频能够给你们避坑啊！如果说你确实身边有朋友啊、亲戚正在拿私家车跑网约车，希望你能转发给他看。